们都不要。我的女儿们呢？爹爹，爹爹，爹爹，您终于回来了，冉傲好想你。傻孩子，弟弟这不是回来了吗？哎，九儿呢？九妹她跟着景王去了景王府，多日未回，母亲派人去请，都请不回来。爹爹，不知道这九妹中了什么邪，前些日子，丽儿正在寝殿歇息，她突然闯了进来，将丽儿捆绑起来，还吊在树上，险些送命。若不是四妹出手相救，丽儿恐怕再也见不到爹爹了。真有此事？爹爹，女儿们还会骗你不成？爹，简直混账，竟然姐妹相残，成何体统？谁想我？不对啊，我在古代仇人比亲人还多，谁能想我？小姐，谁要害你啊？没人害我，谁要是害我，迟早会 game over。 哎，我教你个炫酷的舞蹈啊。嗯，躲开点，看着啊。我只想要和你在一起，想把所有都给你，守护在你的身边。怎么样，帅不帅？帅。怎么样，帅不帅？帅。那你跳一个。不了，小姐，奴婢是奴才，如果奴婢跳了跟你一样的舞蹈，那王爷看到肯定会责怪奴才。那走，找王爷去。走走走走，找他去。小姐，小姐。小小怎么说也是黄花闺女，虽说皇上赐婚，但一直住在景王府，究竟名不正言不顺，这万一要是惹出什么事端来，恐怕咱们莫府将会陷入危机不复之地呀。你说的对，我这就去带他回来。小姐，你慢点儿。王爷，王爷，你怎么了？走吧，我会信守承诺的。啊？什么承诺啊？天哪，天哪，这是我的院子啊！我上次来见你，我都不知道，原来我这么有钱啊！小姐，这才是我们的院子，噔噔。那这是谁的院子？这是二小姐的呀。那这是谁的院子？这是二小姐的呀。好，我就要这个。啊？什么品味啊？爹爹，我好歹是准景王妃，这若是住得太小，要是让景王知道了，误会可就麻烦了，您说是吧？小九说的有理，那你想要哪间呢？
这四姐吧许配给襄王，我许配给景王，这按照地位来讲，二姐那是最低的，是吧？好，爹爹就照你的意思去办。谢谢爹爹。走，来呀，快活呀。莫小小，你居然跟父亲要了我的院子，景王是我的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还要不要脸？要不拿镜子照照你自己。你这大早上的来巴巴啥啊，还让我照镜子，你咋不照照你自己呢？你看看你啊，前后跟个菜板似的，我要是不看你脸，我都不知道哪是正反面。你说谁呢？你说你呢，一点女人味都没有，该大的地方不大，就嗓门大。你给我站住。好大的胆子，居然谋杀自己的二姐。二姐你没事吧？快来人啊，咱们都是花莫府的银子，你这样碰瓷就不好吧。狮子多了不怕痒，我多打两巴掌我也不在乎。爹，莫小小，你给我等着。欺负人了，他们说所有的炭火都给二小姐和四小姐用了，一点都没留给我们。来来来，先暖和一会儿。这么冷的天，要是不烧火可怎么睡觉啊？我有办法。看，莫小小，我的梨花木椅子呢？你知道它有多珍贵吗？你居然把它给烧了。哎呀，又不是我花钱买的，管他呢。哎，你来都来了，吃点呗。是啊，二小姐，来尝尝呀。哇，你们小姐，我还准备请她吃点呢，咱俩吃吧。小姐起来了。小姐你快醒醒。小姐，我还没睡醒呢。小姐，王爷宫里找来了嬷嬷，要教你学礼仪呢。小嬷嬷可以不去吗？去给我打一盆冷水来。你去给我打一盆冷水来。小姐，这大冷的天你要凉水干什么？让你去你就去。让我学礼，我才不呢。小姐，这么冷的天拿这么冷的水干什么？你傻啊，这电视里的容嬷嬷都是想办法折磨人的。待会儿啊，我就把这盆水泼到我自己身上。等我误床不起的时候，他不就拿我没办法了吗？小姐，你真聪明。那是自然。还真是凉啊。嬷嬷，我家小姐今天突然头晕，而且咳嗽不止。老奴刚好学过医术，这就为九小姐瞧瞧。嗯。九小姐，你这咳喘有几日了？今天。好，九小姐你别说话，老奴这就请王爷过来。嬷嬷，嬷嬷，你找何莲意做什么呀？你回来。王爷。
出事儿了，九小姐中毒了。小姐，容嬷嬷走了。小姐，容嬷嬷走了。小姐，小姐，你走了。小姐，你不要吓月儿。小姐，都怪月儿，都怪月儿不该给你凉水，就不该给小姐泼凉水。王爷，王爷，老身确定中的是曼莎之毒。滚出去。要泼他，喝血，否则再过一刻钟，即便喝完本王所有的血，也无力回天了。愣着干嘛？本王的血可解百毒，你中的是曼莎之毒。若是再犹豫，本王随时会反悔。好些了吧？本王即日就去宫中请旨，明天咱们即可完婚。那奴才就先告辞了。哼，荒唐，真是荒唐！皇上居然要把我两个女儿都赏赐给襄王，简直岂有此理！居然要把我两个女儿都赏赐给襄王，简直岂有此理！圣旨为何这样下，让我与二姐一同嫁给襄王？老爷，莫生气，事已至此，皇命难违，两个女儿一起嫁过去，也好有个帮衬。不可以，我怎能与二姐共侍一夫？啥意思啊？看不懂。就是字面上的意思呀。不用嫁给贺连宇了？嗯，太好了。不过小姐，圣旨上好像说让你嫁给景王。啊，是吗？嗯。又再也脱离不了魔掌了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哭了？别哭啊，小姐。莫小小这个贱人，居然敢跟我抢景王，这可是皇上下的命令，圣命难违啊。那你说我该怎么办？二姐，我有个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好，就这么办。不用喊了，喊破喉咙也没人理你。你的丫头已经被我们送出城外了。你是真以为我不敢杀你啊？哼，你当然敢，不过你最喜欢的丫头可就跟着我们一起陪葬，你现在赶去还来得及，再晚一点
就是大罗金仙也救不了他。你记住，我这个人睚眦必报，等我回来再来收拾你们。就没打算让你活着回来，哼。记住，明天你就是莫小小，只要坚持到与景王拜过天地，那这笔账谁也赖不掉，懂吗？娘，离儿终于能加入景王府了。嗯。月儿，月儿，你没事吧？给你解开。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姐，小心！这回可以尽情打了。请王爷掀开王妃的红盖头。我刚刚要万一给你们打死了咋办？以后你们啊就别做杀手了，来做我小弟，就负责保护我和玉儿的安全。我呢给你们五险一金外加年终奖，咋样？好，来，那念一下我刚刚教你们的口号吧。日出东方，唯我不败，一统江湖，千秋万代。好，以后你们就为我马首是瞻。小小，你没事吧？这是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些都是我小弟。委屈你了，小小。那你打算怎么补偿我呀？日月为证，天地为鉴，今晚你我便成亲，从此一生一世一双人。那我岂不是这辈子都逃离不了你的魔掌了？谎言谁忘了时间，一半青涩一半纯真，数着年月只为花开那一面。来，念一下我刚刚教你们的口号吧。日出东方，唯我不败，一统江湖，千秋万代。好，以后你们就为我马首是瞻。